好了，我们马上来进行的评测真三环宗师手工铁锅的不粘性。你看到底也是不是像传说中那样好用？我们用煎鱼来试验一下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呢，这个锅开好了，然后我们就准备煎鱼，看看这个煎鱼能不能煎破皮。很快的鱼皮都是非常的完好，一点都没有出现这个煎糊了的迹象。好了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煎鱼也是非常的成功的，鱼皮一点都没有破，而且呢，整个锅底也没有粘锅的迹象。非常成功，真三环章丘铁锅不粘锅果然名不虚传。我们今天的测评呢成功 ，OK，